大家好，我是木子李叔。随着剪映的不断更新升级，剪映的功能变得越来越强大，操作也越来越简单好用了。今天我们来学习如何灵活用好基础属性工具和调整参数工具，新手朋友必须要掌握的。一、基础属性工具。这里有一张照片，我们因制作需要把照片旋转15度，点亮照片，用2只手指在屏幕上顺时针旋转照片，很不容易才旋转到15度的，而且旋转过程中因为手指不好控制，让画面大小也改变了，不好操作的。这时剪映的基础属性工具就帮助到我们了。先恢复原来状态，在照片点亮状态下，工具栏找到基础属性工具，点进去，在旋转这里往左滑动调节杆到15度就轻松搞定了，而且不会因为手指操作不好控制影响到画面大小，打勾。现在我们给照片添加相框贴纸，返回主工具栏，点贴纸，在收藏这里添加相框贴纸，打勾。把贴纸条拉长对齐视频，回到前面。这时如果我们用手指调整相框大小框住照片，操作一下看看，就比较吃力费时，也不够精准。删除贴纸，重新添加贴纸。现在我们使用基础属性工具调整看看，在旋转这里先旋转相框15度，与照片倾斜角度一致，然后点缩放这里，调整大小，让贴纸相框差不多覆盖照片。点位置，调整 X 轴左右位置，调整 Y 轴上下位置，再调整缩放大小，与照片吻合，打勾。这样就很精准让相框贴纸覆盖住照片了。通过这个例子，我们就知道基础属性工具可以帮助我们精准调整视频、图片、贴纸等素材的上下位置、大小和旋转角度。当我们用手指调整不好时，就要结合使用基础属性工具了。2、调整参数工具。这里有一段视频，预览一下。回到前面，先关闭原声。现在给视频添加特效，点特效，画面特效，在自然类这里添加落叶特效。特效这里显示有调整参数，打勾后在工具栏里也有调整参数，我们点进去就看到落叶特效有2个参数可以调整。速度就是调整落叶飘落的速度，往左慢，往右快。我们调到中间做示范。不透明度就是调整落叶的不透明效果，往左到17，落叶几乎看不见，往右移动最清晰，按照自己需要调整好，打勾。我们添加另外的特效看看，在基础这里选放大镜特效，打勾。点进调整参数工具，我们看到放大镜特效有5个调整参数，颜色就是放大镜边框颜色可以调节，移动看到边框颜色在变化。大小就是调整放大镜框的大小，往右变大，往左变小。垂直位移，调整放大镜上下位置。水平位移，调整放大镜左右位置。我们调整到人物身上。远近就是调整放大倍数了。调整好就打勾。
每个特效都有不同的参数调整，设置不同的特效参数对视频效果是不一样的。剪映的蒙版也有调整参数工具，这里画中画添加了一张照片，我们要制作立体画面背景，点亮画中画照片，工具栏点基础属性，在旋转这里旋转照片10度，打勾，工具栏点复制，复制照片，把复制照片往下拉，并移动到前面对齐，点亮第二轨道照片，工具栏点替换，替换黑底素材进来，工具栏点蒙版，给黑底素材添加矩形蒙版，预览区把矩形蒙版拉大，比照片略大点，点进蒙版调整参数，在旋转这里旋转10度，与照片倾斜角度一致，大小这里调整 X 轴让画面宽度比照片略宽，调整 Y 轴让画面高度比照片略高，点位置这里调整 X 轴让黑底向右边露出多点，调整 Y 轴让黑底向下露出多点，然后点羽化，拉羽化值1，打勾，这样照片的立体背景就做好了。通过蒙版的调整参数工具，我们就可以精准调整画面，而用手指在屏幕上直接调整是很难做好的。其他蒙版形状的调整参数具体操作，我之前出过教程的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木子李叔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。